嘉义市一个姓罗28岁的警察涉嫌为2021年开始，参朋友斗阵开交警，佮涉漏警方查交警的专案勤务，互警方调查发现。检方侦查了后，先押核准，嘉义市警察局也按照规定甲伊停职。2名嫌犯陆续被押上车，今日头前的，伊的身份是一名员警。嘉义市竹园派出所的罗姓警员，涉骗和朋友开交警趁钱，甚至利用员警的身份泄露秘密。罗姓员警并曾泄露职务上所需的警方扫荡、赌博专案时间等应保守之秘密使得柳姓共犯得以归并警方的查缉。根据调查，28岁罗姓警员对3年前开始，和朋友开实体的德州扑克交警，而且谈不法的暴力。嘉义警方接到通报了后，主动查办，抓到罗姓员警和伊的朋友2个人，按照叛教和涉密罪嫌移送。罗姓员警被检方先押核准。警员罗某某则涉犯刑法公务人员泄密、包庇赌博、重利等罪嫌，犯罪嫌疑重大。有勾串共犯、湮灭证据等情形，有羁押之原因及必要，向嘉义地方法院申请羁押禁见获准，将依警察人员人事条例等相关规定，予以罗远停止并追究相关人员考监不周的责任。嘉义市警方马上甲伊停职，不过包括新竹市警方21个人涉嫌帮忙处理交通违规的罚单。另外，台中市交通警察为着出勤的记录被法办，紧急接续出问题，考验警政署整顿的决心。记者李选柯进准综合报道。